这是俩后蹄儿，后蹄儿是裹的，前蹄儿也是外八字啊，4个果蹄儿。拧上鼻子，脚里这现在不老实，这驴还上火，你看这吃毛虎。各个蹄子都是这样，裹成这个样了，包浆了都。哟，一刀就掉了。不这抱是抱，双层的。这驴不是黑蹄子，是白蹄子是吧？对齐。老家伙，老家伙了。哎，老了没？不老的。这是几岁啊？不老的。哎，不老的哦，边上还有一个有的。小一点呀。小样儿。哟。你看这一刀下来就好看。这是4个蹄子切下来的这些，看看啊，每个里面都是这样，时间太长不修就会这个样子啊，里边裹上这个血泡了，时间再长一些就是烂掉，成了灰指甲了。